睡觉觉吧。小娃儿晚上才来干，你洗了澡。洗澡了，洗完澡干净了，干净就洗完澡干净就让你上妈妈说法，对不对？睡觉觉吧。啊，睡吧。明天早上再让你出去。明天晚上出去冷啊，山上不是寒嘎，寒嘎了，实际上。吹了好几遍了。睡觉觉吧。